大家好，我是刘子瑜。不好意思，大家突然间那种头抬起来很惊慌的样子。我是今天的讲师刘子瑜，然后大家手上看到的这一本书呢，是我去年四月在台湾出版的一本短篇小说集，叫做《女神自助餐》。然后这本短篇小说集呢，让我变成了好像可以帮大家代言女性性别这个议题的那样子的一个人。可是我自己其实是蛮对这一件事情蛮迟疑的啦，只是既然有这个机会想要可以让我跟大家聊聊我对性别对女性的看法，那我想我们就来聊聊看。然后我不晓得大家是刚刚才看到这本书，还是之前有接触过这本书呢？有接触这本书过的人请举手。我并不是要考试，我只是想说我很怕爆雷，因为我是一个读小说很怕人家爆雷的人。所以说如果你还没有读过这个小说的话，我会希望尽量不要讲到剧情的部分。那如果有希望不要讲到剧情的请举手好吗？这样问可能比较好。都没关系是不是？没关系，是读过了还是怎么样？好，那我今天的演讲题目《女神自助餐》是我的作品名称，但是今天的演讲题目叫做《你以为的艳女不是你以为的艳女》，我自己都讲不清楚了，可恶。然后这个演讲题目它是来脱胎自另外一位作家吴小乐小姐写的《你的孩子不是你的孩子》。然后在那本书当中，他提到了很多父母跟孩子之间的关系，发现的是父母跟孩子之间的鸿沟跟隔阂。虽然他们都在同一个家庭里面，那我把它脱胎成这样子的题目，意思指的是说，我们以为的那样子，我们以为的艳女，可能不是我们，可能不是真正的艳女。那我们无法摆脱艳女这件事情，可能就在于我们对艳女的定义是错的。那为什么会这样讲呢？我们就继续听下去好吗？然后在这之中，就是欢迎大家都是如果有讲到让你感同身受，或者说你有同样的经验的部分，都欢迎告诉我。这样子就是立刻都可以，你要不要举手都可以，你就是告诉我一声，然后我们就是来讨论。因为我们这边其实人很少嘛，那一起来聊一聊女性的处境，我觉得也是蛮好的。我不会说是困境啦，因为一个人活在这个世界上永远都会有困境的，不管你是男的是女的，你无性别都会有困境的。所以说我们来讲处境可能会好一点，比较不会让男性觉得说哦好，都是你们女生在讲，就你们女生最辛苦啊什么什么的。我们常会遇到这种事情嘛。好啊，我来先简单的介绍一下这本书。这本书里面有八则短篇故事，然后我发现我做第一个投影片我就做错了，因为上面只有七则。我刚刚发现这件事情实在是觉得很糗。第一则是同学会，靠北克里斯丁，嫦娥应毁别人的孩子。在别人的孩子跟荔枝使用说明之间，还有一篇叫做《在河之洲》。然后荔枝使用说明最后，然后是女神自助餐跟火车做梦。女神自助餐我用三个不同的女性角色来描述这些女性的一天，这些职场女性的一天。所以说后面有加上梅杜莎、莉莉丝和雅典娜，是从三个女生的不同角色不同角度来看同一个职场的一天。好，那在同学会我谈的是性骚扰的问题。这篇小说其实非常短，然后我谈的是性骚扰的问题。我想大家应该都有听过或者听过，甚至是自己经历过性骚扰的状况吧。对，因为这个东西真的是我以前会觉得说我说出我被性骚扰这件事情是一件
很糗的事情，因为我会直接预设别人会问说：“哎，那你是很漂亮吗？为什么人家要性骚扰你？”然后我自己觉得我不是很漂亮的女生，所以我会觉得我好像不应该说出我被性骚扰了，或者是我怕被性骚扰这件事情，因为我会预设说有人会问你说：“那你长这样这么安全，然后你都已经四十几岁了，为什么还会有人性骚扰你？这不合理吗？”旁边有很多漂亮女生，那些人为什么不去性骚扰他们，要性骚扰你呢？这是我想要说出我被性骚扰，或者我担心被性骚扰之前，会对自己的质疑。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这样的感觉。天哪，戴着口罩讲话好累，我有一种很喘的 feel。 好，然后在性骚扰发生的时候，你也可能会感像同学会的这个女主角，你可能会感受到她可能是不小心的。如果是熟人的话，她可能是不小心的，她可能只是好意，她只是善意，然后她把她的善意过度放大了，只是这样子而已。我不应该小题大做，我不应该说出来破坏大家的气氛，大家明明好好的，你就要突然间变脸说：“哎，你这样子是性骚扰，这样子听起来好像不太对吧？这样子会很开不起玩笑，很难相处。”所以说，大部分的人会在性骚扰发生的第一个当下，先质问自己，然后最后是把这件事情压下来，通常都是这么做的。好，那靠北客，大家有听过性骚扰的时候，你当场就站出来讲话的例子吗？不管是发生在你或自己身上，有人性骚扰会立刻，你有听过实际的例子是立刻反应的吗？没有，大家是没有遇过性骚扰，还是遇到性骚扰不会反应？就是这件事情，我觉得一直是女孩子的一个很困扰的事情，就是这件事情它的确是一直存在一直存在的，但是你连把它讲出来你都要先审视自己过，我有没有资格讲这句话，我是不是误会了别人，我讲出来是不是让大家很尴尬，然后种种种种，哎，可以说出来的那个时间已经过去了，那个人已经远离你了。我想大家应该都有这个经验，或者是可以理解这个过程。好，那第二篇靠北克里斯丁他讲的是，哦，这一篇是应该是目前为止我收到最回响最热烈的一篇，因为他讲的是婆媳问题。然后大家看完这一篇之后，反应都是女人何苦为难女人。但是我觉得蛮有趣的，就是讲到婆媳问题或者是两个女人之间的角力，大家都会觉得说女人何苦为难女人。可是在我的观念里面，应该是人何苦去为难另外一个人，因为大家都会认为说女生她就是你应该要更了解另外一个女生的苦处啊，你当过媳妇的婆婆，你为什么不能理解你现在媳妇有多辛苦呢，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对待她呢，等等等等等等。但是所以我们遇到的问题应该是你为什么要去这样子对另外一个人，而不是女人为什么要对这样子去对付另外一个女人。然后在靠北克里斯丁里面，我也会讲到这个克里斯丁，她是一个女主，她是女主角。然后她在这个故事里面发生了因为她自己的婆家发生了状况，所以她回到娘家。她在娘家的时候，当然是被妈妈捧在手心疼的。然后她在被妈妈捧在手心疼的这个过程里，他也看到了妈妈是怎么样对待他的大嫂。这件事情，如果你是已婚女性，或者说你家里面有已婚女性的话，我觉得应该都会不难想象，妈妈当然是非常疼自己的小孩，然后希望他得到最好的，得到最多的自由，最多的发展空间。可是对媳妇那就是完全另外一回事，那就是会觉得会让人觉得说你对自己的女儿跟别人的女儿是完全两回事。但是通常这个当婆婆的人，她可能当妈妈的时候是很开明的，但是在
成为婆婆的时候，她可能完全不是这个样子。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我们现在都会觉得说，我们应该要一视同仁，但是当我们真的到那个位置，为什么我们就是做不到呢？我并不是写这篇，并不是想要指责什么婆婆对自己的女儿比对别人的女儿好，而是我想要探讨这个问题：为什么我们不管历经了几代的演变，我们就是做不到这一点？我们就是会有盲点。然后，即使是这篇的女主角克里斯汀，她对妈妈好，她对大嫂好，她对大嫂的孩子们好，但是到了最后，她发现自己也是别人厌恶跟责骂的对象，所以说她叫靠北克里斯汀。她也是别人厌恶跟责骂的对象。那这个人与人之间的鸿沟是怎么样产生的？她已经努力的为别人好了，是真心的为别人好了，但是她仍然被讨厌，她仍然被当作独孤。大家有听过吧？就是婆婆就通称为巫婆，然后讨厌的大姑小姑就通称为独孤。她仍然被当成独孤，然后在她的她在她婆家，她被当成讨厌的、自私的、不负责任的媳妇。然后这篇可能你看到后面会有非常多无助，就是怎么会这样？为什么会？你这么努力的为这个家跟另外一个家做那么多事情，可是永远不够，永远不够这件事情是让人很无助的。尤其是你眼睁睁看着另外一个角色，另外一个媳妇是你的大嫂，她也在永远不够，你也在永远不够，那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然后在嫦娥应悔这篇故事里面，我用了就是嫦娥的这个典故，女主角就是嫦娥本人，她活了4000年，然后她活了4000年之后，对这个世界觉得非常厌世，然后为什么我活了那么久，然后你们还是一样，自以为很性别平权的，但是仍然一直在欺负女生。然后在别人的孩子里面，我提到了家内性侵，就是有人皱眉头了，这是一个可怕的议题，但是。我通常面对性侵跟性骚扰这些议题的时候，我不会直接描写那个痛苦跟那个当事人跟那个经过过程，而是我想要探讨的是别人怎么看待这些东西，舆论怎么对待这些性侵的人，这些被性侵的人，跟支持他们跟反对他们的人。因为我觉得很重要的点是，这些事情永远会发生，性侵犯、性骚扰这些事情永远会发生，但是别人怎么对待受到这些伤害的人，那是很重要的，因为舆论会支持他们愿意说出来跟不愿意说出来，舆论也会让他们在说出来之后的处境变得很不一样。然后在荔枝使用说明上，我讲的是性教育以及你对女性对性的自卑。然后性教育这件事情很有趣，我待会可以再多说一点，就是大家都知道啊，性教育要趁早，要不要把性当作羞耻的事情，这些大家都会讲，但是真的做得到吗？我在故事里面有提到一些比较有趣的例子，然后那是从我自己亲身经验里面演化出来的。好，然后女神自助餐我刚刚提过，就是三个不同的女性角色，然后在一个广告公司同一个职场之内发生的事情。然后火车做梦是在一个火车上面短短的火车旅程当中发生的，另外一个欧巴桑面对一个性骚扰事件的看法。那么我们可能会想，比起很多国家，不要说中国跟印度好了，我们就比韩国、比日本都算是性别平等的国家了吧，是吧？我是同意这件事情的。那为什么你还要写这样一本书？你到底还想怎样？就是你已经很平等了啦，你在台湾，而且是这个时候的台湾，是此刻这个时空，应该是过去有人类以来最性别平等的一个时空了。我们还不是在什么奇怪的
阿富汗、阿拉伯那样子的国家，我们是在台湾哎，那你还想怎样啦？就我在写这篇的时候，我一直在问自己这个问题，然后当然写完之后，也当然很多人提出了这样子疑问：你还想怎么样？你是要女男平等吗？男女平等你不高兴，你还要女男平等吗？你要踩在男人上面吗？你希望怎么样嘛？已经够好了。这一段话是我写在《嫦娥应悔》里面的一段话，然后它是嫦娥说的。这个是人类史上最接近性别平权的时代了，但是它并不是够平等。它比起很多国家都很平等，但是它并不是够平等。够平等会怎样嘛？我们再往平等再接近一点点嘛？不行吗？可以的。然后那样子会侵害到谁的基本权利吗？平等它并不是我们要踩在谁的头上才叫平等，但是，可是我们好像每当要往前再跨一小步的时候，都会让人觉得你太过来咯，你太过分咯，不要再过来了，那种感觉，好像我想要再往前一小步，都会让人觉得我要把谁的权利抢过来当成自己的那个样子。但是平等真正的意思是大家拥有同样的选择跟权利，而不是我把谁的选择跟权利抢过来变成我自己的。那这样子听起来，当然是我觉得大部分人听起来会觉得，哦，这是一个很不知足的说法，因为你已经是在一个很平等的世界了，那你还要再往前一步，你还要再往前一步，那你永远不知足啊。我觉得好，这个时候我想要讲一下说我写出这本书的历程给你听听看。我并不是一个，我在写这本书之前，可能在写之后也是，我并不是一个非常激进的女性主义者。我很关心社会议题，但是性别通常不完全，不太算是我最关心的事情。很奇怪吧？因为我是女生，为什么我不是最关心性别？我反而比较关心性向这件事情。我是一个异性恋女性，我已经结婚了，但是我更关心的是同志的婚姻，他们的平等。为什么我不关心自己的性别这件事情呢？其实原因很简单，就是我觉得这样子好像，就是我刚刚说的，好像你很咄咄逼人似的，你要争取自己的权利，然后一直往前走，一直往前走，想要抢了谁的东西那种感觉。所以我去挑了一个跟我没有那么直接关系的，我去帮他们争取平等，那会让我觉得说，啊，好像我已经在为这个世界尽了一份我该尽的力，但是我不敢争取自己的，我怕让人家觉得说我太女权主义。我很怕，从前我曾经很怕被当成女权主义者，因为我并不觉得我是那种咄咄逼人的女生。但是这个时候你就会想到说，哎，为什么我要争取自己的权利变成我在咄咄逼人啊？等一下，这哪里怪怪的吧？但是这一切都是我在写完这本书之后自己不断的反省才想出来的事情。那在写这本书的时候，一开始是这个出版社的老板，他是我的研究所同学，然后有一天他在报纸副刊上看到了我第一篇同学会那一篇小说，他很喜欢，他跟我说：至于我们来出一本你的书吧，我想要你写女性，台湾的女性经验。我第一个反应就是我不要，哎，就是我觉得写女性经验好像太政治正确了一点吧。大家都很担心政治不正确，但是我会一直担心我太政治正确，因为变成你很政治正确，好像你就是一个非得要站在制高点的那样子的人啊，好像你就是一定要指出人家哪里有错，哪里不够平等，然后你就觉得很爽的那种人。
我不是那样子的人，我不要当那样子的人，我不要写女性经验的小说，因为我不想要当受害者啊！我在那边说啊，我被性骚扰了，我被性侵害了，很多人很辛苦，什么什么的，哭哭啼啼干什么啊？我不要变成哭哭啼啼的那种女生，我想到就害怕。然后，但是他很坚持，他说他觉得台湾很需要这样子的书。我说为什么？写什么？台湾的女性经验能写什么？台湾已经很性别平等了，那时候我是这样想的，就是已经是很平等的国家了。那你能写的就是什么出经啊，什么月经沾到裤子上被大家嘲笑啊，或者说是什么哦，在公车上碰到色狼啊，这种已经很多人写过的东西，我会觉得很无聊。然后你真的要写像是性侵害、性骚扰这样的东西，我会觉得我会觉得好像在哭哭啼啼叫人家注意我那种感觉。但是就写着写着，我还是把它 这本书写出来了。写出来之后，我才发现回头去想想看，我一开始为什么不愿意写这样一本书的原因，我才发现其实我他妈完全厌女到极点。我超厌女的，就是我写这样一本书的女性作者，我的厌女是长在骨子里面的。我的厌女不是掉在身体上的灰尘拍一拍就掉的那种，我是长在骨子里面，从骨子里面长出来，然后渗透到皮肤上面我才看到的那种厌女。因为我在思考的时候完全不是从厌女这件事情去思考，我是为了保护自己，我不想让人家认为我是一个在哭哭求关注的人，我不想要让人家看到我是一个性骚性侵什么东西的受害者，不想要让人家看见我的时候感觉到我是一个女权主义者。我连女权主义者这几个字挂在身上我都觉得很不舒服，我想要逃避，我不想要当那样子的女生。那但是为什么我不想当？因为我的确有一部分是这样子的人啊，为什么我不愿意呢？然后后来我醒悟到这件事情的时候，我真的觉得很想哭，但是又很想笑，因为实在太好笑了。就是写出这样一本书的女作者，她竟然是一个这样子厌女厌到骨子里面去的人。然后很想笑是因为大家都以为这样写出这样子一本书的人，他应该是为了女性主义很努力的人。这也是为什么我今天想要站到这边来跟大家分享这件事情的原因，因为厌女并不是我们常常看在电视上看到那种很明显的东西，它是长在我们骨子里面的，长在我身上，也长在你们身上，因为我们是在这样子的教育跟文化里面成长上来的，它已经变成我们根深蒂固的一个观念，而不是你嘲笑一个女生母猪母猪夜里哭哭，这样就叫厌女，它是更深的东西。那这种更深的东西，我们不愿意，如果没有愿意往自己身体里面挖的话，是挖不出来的。因为就连我自以为是一个知识分子，然后我很努力的读很多书，看很多理论，但是最后我到了接近40岁的时候写这本书，我仍然是个厌女的人，这太莫名其妙了。然后我就想，我每次在讲座的时候，我一定要把这个故事告诉大家，让大家知道说，并不是你读了够多书，你了解够多理论，你就知道怎么样实践它。因为厌女这件事情是长在骨子里面的，它就像是小学生在写考卷，以下哪一种是有孝顺父母的行径，然后你就选一个出来，你都知道怎么选，你都知道怎么作答，但是你做不到。这个是我认为是台湾的女性处境里面最大的问题，但是你做不到。那现在的台湾到底有多平等了？女权过头了吗？
我有时候常常在想，有时候一个打电动的时候那个进度条，让我知道说这个魔王的血量剩多少了。我们现在已经很性别平等，所以说我们应该已经打到半路了。他已经这个性别歧视的魔王应该被我们打掉剩下半条血了，但是他到底是打掉半条血了，还是只被打掉一点点呢？我们要怎么样做才能真的到性别平等呢？有那样子的一天吗？如果没有那样子的一天，我到底在这边干什么呢？我常常会想这个问题，我到底在努力什么？如果不可能做得到的话，如果连我自己写出这样子一本书的人都是个厌女的人的话，我们要怎么样做得到呢？好，那接下来就是进入主题。我刚刚提到的，你骨子里的厌女才是真正的那个厌女，而并不是电视上那些开黄腔的人。那些开黄腔的人，坦白说已经是过去式了，他们是非常落后于现在社会的一群人。我们如果是自诩为走在比较前面的、比较平等的、比较愿意为世界着想的那一群人的话，我们应该要回头来检视自己身体里面的厌女，而不是一直去盯着那些落后的人看，因为我们会被他们拉着一直停在这个现在这个地方。我们往检视自己往前走，才能继续下去，才能进步下去。这段话是在别人的孩子这一篇短篇小说里面摘录出来的。我讲的是眼泪。在这一篇里面出现了很多种体意，但是这里我讲的是眼泪。眼泪这件事情就是很有趣。我们常常听到的说法，通常都是女生是可以哭的，男生是不可以哭的。所以说很多男生就会觉得说，你看我们不能哭，我们多辛苦。然后女生就会变成说，哦，我们可以哭，所以我们拥有了特权。甚至有人会说，女生的眼泪是一种武器。有人听过这样的说法吗？对，就是在我那个年代，有很多那种什么心灵小语，或者男女什么交战守则的那种文章中，都会出现说，女生其实很擅长利用她的眼泪。你哭了，男生就会心软，就会帮助你，就会原谅你做的一些错误。好，你知道这件事情造成了什么状况吗？就是男生是被规定不可以哭的，所以他们不哭。女生呢，我很怕我自己流出来的眼泪被别人当作是武器了。我怕我哭的话，会让人家觉得说你是在，我刚刚说的哭求关注，或者说你是在想要规避一些责任，所以你利用你的眼泪想要来逃避你应该负的责任，所以我也不敢哭，所以女生变得也不敢哭了，因为眼泪它就变成男生也不可以用，女生也不可以用。然后但是有的时候在某些状况下，男生哭的时候，比如说在选举的场上，大家应该看过非常多次吧，就是男性候选人只要一哭，大家就天哪，他掉下男儿泪，然后什么东西的，非常激动。女生哭的话，就是又来了。不管这个你是不是看过这个女生哭，这个女生只要在你面前哭，你就会觉得又来了。即使你从来没有看过这个女生哭，因为我们的教育已经告诉我们说，女生哭，女生就是可以哭，而且她们经常哭，而且她们的哭是一种武器，很好用。我们就会觉得女生哭是又来了，然后男生哭就是男儿泪，是一种很感人的象征。那现在变成男人不可以哭，女人哭是一种武器，变成颠倒过来了。男生真的把这个东西拿来当成一种武器，部分男生啦，对不起，就是在选举场上的确是有一些候选人会把什么决战之夜的那种落泪当成一个卖点，
然后女人的话，不管她是不是是什么样子的身份、什么样的地位，她只要掉眼泪，你就会直觉的觉得啊，女生就是爱哭嘛。然后导致于女生的眼泪已经没有失去意义了，她没有办法凸显出我想要的东西是什么，我受到的伤害是什么。而男生的眼泪则是变成可以寻求一种强大的共鸣。然后不同的性别对于不同的眼泪它有不同的定义，但是奠基在这个定义上面，可以哭跟不可以哭之上，我们又把它翻转过来，变成因为他不可以哭，所以他哭的话很重要；因为他可以哭，所以他哭了的话，抱歉，所以他哭了的话，那就是小事啦。那反而让女性的眼泪又变成一个更低下的台阶，它变成你只要哭了，你就自动往后退一步。我就是会哭的那种女生，那种感觉。我自己是很爱哭的人，但是对于哭这件事情，我有很多的感受，就是你以为女生是可以哭的，但实际上你哭的话，你会被人家当成什么样子的女生呢？我不想当那种女生，所以我不能哭。那好，我们现在来分析一下厌女这件事情好了。我们经常看到的厌女非常明显的行径就是讨厌女人嘛，我们就是字面上的解释的话，它就是讨厌女人的意思。好，那我们看到很多讨厌女人的东西，就是比如说骂女人丑女啊、没人要啊、臭包啊、烂表啊、圣母表啊、绿茶表啊，就什么表都有。就是我之前还在网络上看过一个综合集，就是有各种的表子，就是豆浆表、咖啡表，真的有很多种。然后我就非常的惊讶，因为比我以为所认知的还多了很多。然后绿茶表啊、红茶表，连茶都可以分成绿茶跟乌龙茶，还有红茶。我真是傻眼，就是好，你们对女生到底有多么的，就是不管哪一种女生，她都是一种表的那种感觉，你无论如何都会被划分到里面其中的一类这样子。好，那如果说你认为我们以为的那种厌女可能是长这个样子，就是谩骂女生、侮辱女生，然后觉得说，或者说女人经期是很肮脏的，所以说不能进庙宇、不能做什么正事，然后穿裙子的女人不能当领导者等等等等，我们非常熟悉，而且我们大概一说出来都是很冷淡的，哦，那就是不行啊，那就是过时的东西啊等等的，我们会直觉的觉得那个东西已经不是我们现在的社会会出现的东西了。它可能会出现，可是它出现在非常边缘的一小群人当中。如果说那一群人是厌女的话，那又怎么样呢？他们不能代表整个台湾社会。好，那我们接下来讲其他的，你可能不太确定它是不是厌女的东西。比如说，假设在公车上摸女生的屁股，甚至射进在她的裙子上面，然后在漂亮女生的 IG 上面留言说硬了想干，要我说出这种话真是有点辛苦的，还好我戴口罩。然后这样子是厌女吗？他们明明表现得很喜欢女生啊，这样子算是厌女吗？你想干一个漂亮女生，你当然不讨厌她啊，对不对？这样算厌女吗？好，那我们再继续想。你听到这附近有一个变态，所以说你劝这个女生说，你晚上不要太晚回家哦，然后衣服不要穿太露哦，然后出去夜店玩的时候不要喝太多酒啊，最好不要去夜店啊，那种地方太复杂了。然后
你这样子的话会让人有犯罪的欲望跟机会等等，这个算是厌女还是算是为你好？他可能兼具，但是他绝对是有厌女的成分在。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开始想的是，厌女的层次有非常的多种，然后使用他们的人也会使用他们，不是说只有八嘎囧会用其中一种，然后高知识分子用其中一种，大部分人是这几种就是混着用，你看情况用，就连那些会说女生是母猪跟婊子的那些人，他们也会告诉你说，我们只是说那些坏女生，那些会做会伤害人的女生，不是说全部的女生啊，我们本来就不是那个意思，我们是说有一些女生她们是母猪，我又不是骂你，你在生什么气？然后在我所读到的理论里面，凯特曼恩她就是她就是讲了这样子的情况，这是一个把女人分成好女人跟坏女人的一种分化步骤，就是让你觉得你是好女人的那一边，或者让你觉得你不想站在变成坏女人的那一边。这件事情是很好用的，因为小学老师都爱干这种事情，就是你是好孩子跟你是坏孩子，你是好孩子的话你就会得到圣诞老公公的礼物，你是坏孩子的话我不知道，可能就是那个晚上鬼会来找你，或者是巫婆会来找你之类的。他们利用这种分化的方式让大家驯服某一种规矩，那个是人类长期以来一直在做的事情。所以我说厌女是长在骨子里面的，就是这个意思，因为她并不是无论谁都骂你是个母猪是个婊子，她是厌女是让你乖乖的去照他希望的那样子社会规范去做的那种方一种形式，就是 OK 好，我不能够穿那个样子出门，但是我跟我男朋友出去的时候我要穿得很辣，因为我要让他有面子。这些规矩是谁定的呢？不能说是都是男生定的，因为男生也是在遵循这套规矩，他们就是可能就是会觉得说女生女朋友如果穿得很辣跟我一起出去的话我会很有面子，但她如果穿得很辣去夜店的话她就会有危险，我要保护她，我不能让她自己一个人穿得那么辣去夜店。这样子的规矩是一整套的，从很久以前就流传下来的，所以说到我们这个时候到我们这个时代它已经变成一个大家都是这么做的，大家都是这么遵守的那样子的东西。假设你不愿意这么，你现在突然提出来这个异议的话，就是说，你叫我不要太晚回家，这个是一个厌女，大家就会觉得你很难相处。我是为你好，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大家就会觉得你很难相处，然后不愿意去探究他为什么是厌女背后的这个原因，那就会是我们现在面临的女性处境的一个很大的瓶颈，因为大家都这样，一直都是这样子，没有人不是这个样子，你这样子的话很难搞，谁都不想要变成很难搞的那个人，所以我们会自然而然的选择去遵循这个定律，即使像我一样，或者像可能像各位一样已经察觉到了这个世界上有这样子的一套规则，驯服女性的规则，但是你在外面遇到了你还是想说算了，摸摸鼻子算了，因为你要去挑战的是整个社会，而不是你面前的说出来这句话的那一个人，是整个社会，你很容易就会觉得算了。天哪，听起来超绝望的，我们要怎么样下去呢？所以我们的结论并不是说厌女并不是讨厌女人，而是希望女人遵从一个一直以来都是这样的体制。
然后现在事情更麻烦了，为什么？因为现在听说性别平等啊，然后我们现在在这个世界上，我们已经是应该要是独立自主的新时代女性了。所以说，我们现在要面对的事情是，又有人叫你要温良恭俭让，又有人叫你要独立自主。你不管做什么事情都错，就是你有很多应该做的事，但是你不可能全部都做到，你没有办法完全迎合每一个人想象中的那个好女人的样子。以前可能还比较容易哦，就是哦，你照大家想要的那个规矩去做就好。问题是你现在还要更变聪明，你聪明了，你还不能太聪明，你要适时的装笨。人生好难哦，我经常会觉得哦，人生真的很难。然后这些多重的应该，你应该怎么样，应该怎么样，它常常是互相矛盾的。结果勒，我们就出现了女汉子这件事情，对不对？这是对于女性，就是寻良女性的一种反动，就是大家觉得女生应该怎么样，我要抵抗这个体制，我就要变成女汉子。好，在女神自助餐里面，就是有这样子一段话，就是如果男人被发现你有一点阴柔气的话，你就会被叫做娘炮。然后女人如果想要让自己更讨人喜欢，就要变成女汉子。大家对女汉子的这三个字想法是怎么样的？是正面的还是负面的呢？大家觉得女汉子是贬低一个女性的说法的，请举手好吗？是一种称赞，请举手好吗？好，显然称中间怎么说呢？一开始是负面的。男人婆一样，是。好，我对女汉子这三个字非常有感触，是因为我以前非常喜欢自称女汉子，因为我跟大家一样认为它是一个正面的表述。我为什么会喜欢自称为女汉子呢？因为其实事实上我的外表应该并不阳刚吧，并不阳刚，但是女生在成长过程中经常会遇到一个问题，是大家都会认为女生就是爱耍心机，然后小团体，对，然后喜欢斗来斗去，你跟我好我跟你好，但是私底下又怎样怎样怎样，什么什么东西的。我很厌烦那种标签，但是我是个女生，我逃避不了这个标签。然后我如果跟女生朋友们相处的话，我就会好像是变成在搞小团体。我跟男生朋友比较好一点的话，这个婊子就是你要假装就是绿茶婊，你就去跟男生称兄道弟，但其实你是怎样怎样。大家应该都听过这样子的东西，或者说一些网络上的那种两性文章，他们会提到什么干妹妹啊，假装跟男生称兄道弟，但其实是在抢你男朋友啊之类的。我年轻的时候啊，真是为这件事情困扰很久，就是因为我真的是一个还蛮以前是一个还蛮喜欢交朋友的人，所以我真的跟男生有很多好哥们，跟女生也有很多就是闺蜜，但是我就会变成一只蝙蝠。大家可以想象，就是那个不是哺乳类动物也不是鸟类的那个蝙蝠，我好像变成大家都觉得你是不是在搞小心机，你在做什么。然后最后我就想我不能说我想出来，我发现了很多女明星啊，他们在接受访问的时候都会讲同一套话，就他们通常在荧光幕前都是光鲜亮丽很漂亮，但是我私底下都是大拉拉的啦，就很邋遢啊，都是牛仔裤 T 恤就出门啦，我不会特别打扮呢，什么东西的。然后他就
那就是一个初始的我发现的女汉子形象，我觉得好好用哦，我可以拿这个东西来规避所有对女生的负面的表述，哎，我就不心机了，因为我是女汉子啊，对不对？然后我就是我也不会抢人家男朋友，因为我大拉拉的，我很直率啊，我不是那样子的人。我后来就发现女汉子这三个字，它是一个像是产地直送啊，还是什么什么素人参政啊那种标签，你只要贴在身上，你的身价就是会比人家高一点，就是我不是你们那种东西哦，那种感觉。你虽然贴的是女汉子，但是你在表达是我不是你们这种女生哦，那种观点。然后我要讲的是，我曾经有非常长的一段时间热爱自称女汉子，所以你看，我真的是有够厌女的。但是我就是要到一直写，我到什么时候才发现自己并不想当女汉子这件事情？我在几年前要结婚的时候，这件事情讲来有点话长，大家就慢慢听我讲。就是我的老公他有一个很要好的女性朋友，然后这个女性朋友就我跟他见过几次面，都就是彼此都还蛮喜欢的。一见面他就很高兴的跟我说：“大家都叫我女汉子。”我说：“真的吗？我也是女汉子哎。”那我们就女汉子来女汉子去，以为找到了知己这样子。然后这个女生她是一个珠宝设计师，所以说。在我要结婚的时候，我想要一个比较特别的婚戒，我不想要市面上的婚戒，所以我跟我先生就是讨论说，那我们请他来帮我们设计。然后我们说好，那就找他来帮我们设计。然后我们在跟他讨论的过程中，他告诉我说，因为我自己身上没有什么带饰品的习惯，我非常容易弄丢东西，所以身上没有办法有一个东西可以带很久的。所以，我对饰品甚尤其是戒指并不了解，他叫我去市面上看看有哪几种戒指是我喜欢的，然后他再来帮我设计我可能会喜欢的款式。最后呢，我们去了一家就是百货公司里面的店，婚戒店，然后试戴了各式各样的对戒，那我挑了几款拍照，不对，就是我找了官网上的。menu 给他看我喜欢哪几款，其中一款我印象非常深刻，它是一个蝴蝶结造型的婚戒。然后呢，我要强调那个蝴蝶结它不是一个普通的蝴蝶结，它是一个立体的，就是总之它就是一个特殊造型的蝴蝶结，然后我觉得好好看，然后又很特别，我就跟他说我喜欢这样的一款这样的戒指，然后他就是立刻直觉反应就是，你贵妇哦，你不是女汉子吗？你怎么会喜欢蝴蝶结？我真的很喜欢那款蝴蝶结婚戒，但是我当场的反应是，哈，对耶，我女汉子耶，我怎么会喜欢这种东西？然后自己还反省了一下。我回家之后就，其实这件事情在我跟他谈的时候。就是在心里面有一直有疙瘩在，但是我就是略过那个疙瘩，继续跟他讨论婚戒的设计，然后一直到我回家之后才觉得，我为什么不能喜欢蝴蝶结？我为什么女汉子为什么不能喜欢婚戒？为什么不能喜欢蝴蝶结的婚戒？我无论如何，我是个。都要结婚的异性恋女性喜欢蝴蝶结这件事情，我非常困扰，然后想了很久，就是我为什么不能喜欢蝴蝶结？但是女汉子不能喜欢蝴蝶结，好像说的有道理嘛。女汉子就是我就是大拉拉的，我身上怎么可能会有蝴蝶结这种东西？然后我开始回头去想女汉子这个标签在我身上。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标签？
是我自己贴上去的。我到处跟人家讲，我见面就跟人家说我是女汉子。然后我在举手投足间，我也努力的表达出我是女汉子的样子。我很抗拒穿雪纺纱，我不喜欢穿裙子。那并不是我不喜欢，而是那不符合女汉子的形象。我花了很长的时间去当一个女汉子，想要让大家觉得我是一个没有心机的女生，但这一切都是心机呀，他妈的！这一切都是心机呀！我努力的要当一个无害的女生，女生眼里、男生眼里，她就是一个直率的女生。但是这一切都是我精心设计出来的，我去避免蝴蝶结，避免 Hello Kitty， 我甚至嘲笑 Hello Kitty。然后我做了任何一种任何女一个女汉子不会会做的事情，跟拒绝那些不会做的事情，我拼命的要当一个女汉子。然后嘞，最后我连一个我喜欢的婚戒都不能用嘛，太过分了。然后我就非常的震惊，我对这件事情太震惊了。那个时候我才开始，那个时候当然还没写这本书，但是那个时候我开始在反省自己对女汉子的这个思考，我到底是在利用这个标签，还是说我真的是这样子的人？那即使我真的是这样子的人，我有需要一直把这个标签放在身上吗？大部分的人在这个标签上面看到的是什么呢？然后这一个想法其实是这整本书的起点。出版社的老板，我刚刚不是提过吗？出版社老板要我写不是这本书，我说我才不要嘞，我是女汉子哎，就是我是个这样子的人，我不要去写那种哭哭啼啼求关注的东西。但是实际上，等到我想起来，后来在写作的时候想起来，我在选婚戒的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就发现，好，这个我在做这件事情。我在抗拒这个主题，跟我在把女汉子标签贴在自己身上，是不是同一件事啊？好像是类似的。我超厌女的啦，然后我就在想，我要把这种东西写出来，而不是那种很表层的厌女的东西。我要把这种东西写出来，然后让大家知道真正的厌女长什么样子。因为我们知道她是什么样子的，我们才有机会去把她揪出来丢掉。不然的话是不会发现的，因为它很难发现，它就是我们身体的一部分，我们呼吸的空气，我们喝的水，它就是那么的自然寻常，大家都这么做，大家都这么说的东西。好，等到我写出来这本书，我要跟我的好朋友，对，这本书整本都是我好朋友做的，就是封面设计也是我的好友，他是他也是我的伴娘，也是我的婚纱摄影师等等等等。那他非常了解我想要表达的东西。他在设计这本书封的时候，我告诉他了那个哦，其实他早就知道了婚戒的那件事情。他说他其实也是这样子的人，因为他一直到这几年才敢喝草莓牛奶。为什么不敢喝草莓牛奶呢？我一下子就理解了，因为草莓牛奶很娘啊。因为我不想要当很娘的那种女生，我不想要当很女生的那种女生。很多女生都会有这种心结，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有，或者是不是认识这样子的人。我如果当了很女生的那种女生，我就会让人家觉得我好像都在利用女生的优势，我都在利用男生的好感跟博取他们同情心什么什么的，我的眼泪就是武器，我的什么什么，就是当女生好像非常的好，就是大家都会疼你宠你，但是实际上它是一种贬损，是一种幼体化，因为他把那种标准的女生，大家把标准的女生想象成一种非常需要用心机去博取别人的好感跟注意跟帮助以及任何资源的那样子的存在。所以我们很怕，我们是女生，我们也还是异性恋，
但是我们很怕变成真正的女生。这样子的说法，我不知道能不能在大家的生活里或者自己身上得到共鸣，但是这是我最初的一开始的感受，就是一个女生在选择婚戒的时候，她碰到的问题，跟另外一个女生她不敢喝草莓牛奶的问题，那都是小事，但是你也可以跳过去就算。但是有一天你就会突然间惊觉说，对，但是我到底为什么不愿意去做这件事？只因为它会让我变得更像女生，然后更接近那个心机婊的形象，更接近一点，更接近那个贵妇形象，更接近那个公主病形象一点。我们好害怕，所以一直在回避这件事情。所以女汉子其实是一种在台湾的性别运动初期，我们可能是对于女性那种柔弱形象的一种反动。一开始它可能并不是这个意思，它实际上也不应该是这个意思，但后来我们把它用成这样的意思，就是想要把自己打扮成一副大啦啦的样子，以避免去陷入另外一种很柔弱需要人家照顾的那种形象里面。但实际上它是把我们丢到另外一个刻板印象的框架里面。因为就算我是女汉子，你也是女汉子，但是我们汉子的点都不会一样。我确实觉得我是一条汉子，因为我非常关注社会议题，然后在台北的时候几乎什么社会运动我都会跑第一个。我也不担在婚前我也不怕被警察抓还是什么东西的，就是318的第一个晚上我在里面，然后行政院的那个324的那个晚上我也在最里面的地方。我是非常非常在意社会议题的人，我想要帮很多很多人争取应有的权利，但是就像我刚刚说的，我很怕碰性别这一块，我不想要被当哭哭啼啼的女生。所以我们刚刚讲到刻板印象其实就是一直以来都是怎样。那一直以来都是怎样呢？很多天经地义的事情，我们都会觉得那就是所谓的一直以来，它就是刻板印象。那刻板印象听起来很糟糕，但是一直以来跟天经地义听起来就非常天经地义。想要讨论天经地义跟一直以来这种东西，其实是很容易碰到红线的。那我们就像刚刚的那个艳女一样，我们来讨论看看有什么容易被发现是不太对劲的一直以来，跟有哪些不容易被发现不对劲的一直以来。容易被发现的过时的观念，可能就是如果用性别来讲的话，可能就是我们想要生男生延续后代，不想要女生啊，这个大家都会觉得超过时的吧，对不对？但即使这么过时，现在还是有人在做，还是有人相信这样的事情，只是他们学聪明了，他们不讲。我觉得现在的艳女的困境就在这里，就是大家学聪明了，知道什么东西可以说出来，什么东西可以表现出来，但是他们其实并不这么做。好，那男生是阳刚的，女生就是阴柔的，男生就是粉蓝色，女生就是粉红色，这大家都会觉得哦，就是直觉就会觉得这是过时的观念。即使是这样子，婴儿用品店里面还是这样子在分的啊，对不对？就是即使如此，它还是这样子，而你无力改变，这个东西叫结构。好，或者说比较常见的那种观念，可能就是什么婚姻制度就是要一夫一妻，一男一女，然后才能传宗接代，然后同性恋就是不正常的、不自然的这样子的东西。因为现在的资讯比较普及了，然后很多事情已经不一样，所以说这些东西我们可以非常非常快的把它划分为，哦，这个是过去的观念了，
这不是现在我们大家一般理解的世界，但是实际上它还是在暗自在运作着。我们就是我刚刚说的很简单的那个婴儿用品，粉蓝色跟粉红色这种区别，它依然在运作，它运作的好好的。没有这两种颜色，大家简直不会选礼物一样，就是它就是这样子运作。那关于我刚刚提到的靠北克里斯丁，他的婆媳观念其实也就是这个样子。这个东西其实是这个想法，其实是我自己体验到的，就是我的每次我都要讲一下，就是我婆婆对我还蛮好的，她并不是一个恶婆婆，但是实际上你在自己的妈妈跟婆婆身上，你会感受到非常明显的，就是你确实在这个家就是个外人，你在那个家你就是个女儿。我回到家，我娘家在高雄，所以说我这两天是回家住的。我回家就是躺在沙发上，不是坐在沙发上，我是躺在沙发上。然后家里面有我的弟弟，还有弟媳，还有两个小孩，还有我爸爸妈妈，他们是三代同堂。你一个女生回家这样子躺在那边，你就会很深刻的发现到，这个一直在帮我们家照顾我的爸爸妈妈的这个媳妇，跟我这个嫁出去之后没有为家里尽过半点责任的女儿，待遇有差多少？就是她一直没有办法停下来，闲着坐下来。但是我就是一直躺在上面吃饭，起来坐着吃，但是吃完之后就躺回去，然后两个小孩来跟姑姑玩，我玩累了我就说啊，你们去找妈妈吧，这样子。你感受到的那个是这么的深刻，你不可能忽略他的。然后你也会发现到我的婆家在台南，然后回娘家的时候跟回婆家的时候，我就是一直站着，我什么事都不会做，我也不会煮菜，我也不会干嘛，但是我怎么可能敢躺着？我连坐着都不敢了，我不可能敢躺着。然后我就是一直都站着，然后假装有事在忙，拼命找事在忙，没有事情忙的时候，我就拜托我老公说有什么事情要把我带出去，我想要表现出一副好媳妇的样子。然后你想想看，好，我已经知道我厌女了，我已经写出来这样一本书了，但是我在两个家庭里面，我的表现仍然是这样子的，我仍然在婆家是不可能松懈下来，即使我婆婆其实对我还蛮好的，她并不是一个恶婆婆，但你就会觉得媳妇要有一个媳妇的样子，这些东西这么的根深蒂固。你根本薛西弗斯大家知道是什么吗？希腊神话里面一个一直必须把一块大石头推上山顶，然后那个推上山顶之后那个石头又会滚下来，然后他要把它推上山顶，他就一直在做着徒劳无功重复的事情的那样子一个人，我就会忍不住觉得啊，什么平权这种事情是不是他妈的真的就是个薛西弗斯呢？他就是不可能办到的事情呢，那我们到底在这里干什么呢？我是不是一直在打击大家的自信心？好，我讲远了。好，我们回来讲到那些是容易被发现过时的观念，但是也有一些不容易被发现过时的观念。比如说，我最近才发现，原来早餐可以不用吃，大家不知道知不知道这件事情？我最近才发现，就是也有那个医生是声称说，吃早餐的话会让你的脑袋变得比较不灵光。我超惊讶的，我这辈子都大家都是说你什么都不吃都可以，什么不吃都可以，你不能不吃早餐。然后我就想说啊，我好期待有一天，就是有一种报告出来说，
吃宵夜对身体非常好，拜托，好想要这种，好想要这种研究报告。就是你看现在什么东西都可以颠覆了，它并不容易被发现是过时的。又比如说也有医生开始声称宣导说女生你不用怕吃冰，因为吃冰会不会不舒服这件事情是看个人的体质，女生不需要，不是说每一个女生都需要担心吃冰这件事情。然后我就说哦，终于有人讲出来，因为我就是吃冰不会有事的那一种体质，但是我每次吃都会被骂，就是我知道我 OK， 但是我吃的时候还是要偷偷吃，也不能太嚣张这样子。然后哦，刚刚讲到的女人的眼泪是武器，或者说女生就是适合比较细心有爱心的那种工作，然后所以很适合带小孩啊，所以说在家里面很正常，在家里面带小孩是很自然的事情。然后又比如说有人会觉得孩子成长的过程就是要有一个爸爸一个妈妈这样子阴阳调和，他才什么都学得到，家庭完整才幸福。刚刚讲的这些东西里面很多事情都是我们现在才知道，刚刚才知道，但是也有很多是我们早就知道，并不是每一个例子都这样子的。家庭完整跟你的童年幸不幸福就是两回事，它彻彻底底就是两回事。两个爸爸妈妈打起来比一个打还凶好吗？就是它彻底就是两回事。但是我们仍然把这件事情当成一个圭臬，我们知道了很多很多例外，我们还是认为那只是例外而已，我们还是把这件事情当成全部的人类应该要共同遵守的通则。这个东西就叫一直以来，这种东西很难改变。然后甚至还有一些会被包装成善意的观念，就像我刚刚说到的啊，女生就是酒不要喝太多啊，然后不要露太多啊，然后不要太晚回家啊等等的。甚至这可能刚好又符合了时事，就是它包装成善意观念，也有了包装成有趣的笑话，就是它使用了刻板的印象、过时的观念，但是因为它是大家都知道的那种东西，所以它很好笑。比如说客家人省钱这件事情已经变成了全部的人大家都知道的一个梗嘛，对不对？所以说你拿客家人很省这件事情来当笑话讲的话，全部的人都会有共鸣，全部的人都会有共鸣，你就会觉得这件事情是对的，你就会觉得你被认可了。然后假设在那个现场有小朋友的话，他们会认为啊，大家都笑了，大家都认为这是对的，然后他们的心里面就会认为这样子是正确的无误这样子。然后有趣的笑话还包括什么，我前阵子听过一个叫什么女抖音男抖内，大家有听过吗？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我觉得很刻板，但是我仍然笑了，因为这是大家所理解的东西。这句话有我需要解释一下吗？抖音大家知道，抖音就是一个中国的影音平台，然后很多女生会在上面直播啊，或者是贴自己的影片啊等等的，然后呢就会有男生来抖内她，就是它是非常非常非常刻板的观念，就是女生展现自己的外貌，然后男生就很高兴给钱这样子。你看是不是很有趣？它的确是很有趣，我不得不说我也笑了。但是它就是在利用刻板的过程、刻板的印象。那问题就在于，它既然这么有趣，我到底该不该笑啊？我觉得很多人现在在听、看到一些笑话啊，或者说一些脱口秀的时候，经常心里面都会想这件事情。好，那跳过这个，我们还有一些有趣的说法，比如说，
我在为了工作很烦的时候，我的主管就说，就会走过来说：“嗨，刘子云，你大姨妈来哦。”就是听到，就是大家应该被这句话就是已经听到烦了吧？就是我心情不好，就会直接连接成我大姨妈来了。我刚刚说过，我是吃冰也不会有事的那种人，就是我大姨妈来，我基本上是没感觉的。她好像是一个隐形人一样，就我大姨妈是个隐形人这样子。就是，所以说，我的主管为我造成的困扰，绝对比我的大姨妈为我造成的困扰还要多。那我，所以我大姨妈来的时候，我要说什么？你是我大姨妈吗？就是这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吗？你非要把这个连接在一起，然后嘞，很多人还会觉得这样很好笑，因为他通常讲完之后就刘子云大姨妈来哦，我说，就是你为什么不好好反省自己，就是我大姨妈呢？这样子。然后我是一个从小就偏瘦的人，然后小时候我就有一次很深刻的印象，是我在找书包的时候，那时候可能应该是五六年级的时候吧，班上有的女生发育了，有的还没有，那我显然是还没有发育的那一个。就我在找书包的时候，我隔壁桌的男生，这件事是真的，因为我印象太深刻了，我隔壁桌的男生头探过来，就是非常开心的问我说：“哎，刘子云，你在找通乳丸哦？”全部人都笑了，然后我就因为全部人都笑了，所以我也笑了。我哈两声之后，我就开始哭，因为我就很被羞辱。但是在那样子一个年纪，我根本也不知道我为什么要哭。我知道我为什么要笑，因为大家都在笑。但是我为什么要哭？我根本想象不出来。就是大家都在笑啊，然后哈哈，然后啊，对，我哭是因为我胸部很小，是因为我自己的问题。后来我把这件事情归类成这样子的结论，因为我想不出来我为什么要哭，我就自然的笑了两声，我就哭出来了。我想不出来我为什么要哭，所以我把它归类成因为我的缺点，我的羞辱被别人发现了，所以我要哭这件事情。我一直到现在还对那件事情耿耿于怀，并不是因为一个小男生讲了多伤人的东西，而是因为我自己在那个当下的情境，我的处理方式让我觉得世界就是因为这样才会变成这样子的，就是因为我们一直在容许这种东西发生，然后一直在把这件事情归咎到自己身上。然后不要说胸部小的女生，胸部大的女生会被叫乳牛，会被嘲笑上下抖动什么什么东西，这我们听过太多次了。我都不用是个胸部大的女生，我都知道胸部大的女生会被怎么样嘲笑，因为他们在嘲笑我在找通乳丸的同时，转过身去就嘲笑别的女生是乳牛。反正就是你不管怎样，你都会被笑了。就是你是个女生，你就活该被人家拿胸部大小来说嘴这样子。好，那我必须说，开不起玩笑跟很难相处，也是我始终一直以来非常耿耿于怀的一件事情。就是我很怕被当成这种人。就是大家应该一场讲座下来，应该已经知道我很怕被当成哪些人的那种各种劣点，可是那种劣点其实都指向同一个形象，大家可以想象得到，就是我一直都很怕被当成开不起玩笑的人。所以说我大学的时候，我黄腔开得比我的同学还要重，我很怕被当成不能开黄腔的人，那种乖乖女、娇娇女什么东西的，所以我就毛起来讲。我自己现在想的真的是疯了，我就毛起来讲，我就是开自己的玩笑，也开别人的玩笑，然后我以为那样子叫做聪明跟幽默，我以为那要反应快，但后来发现到啊，原来反应快这件事情，聪明跟幽默这件事情，它在大部分的时候，它仰赖的是那种社会共识下的刻板印象。因为我只要讲出客家人很节省的笑话，以这个为笑点的笑话，大家全部都会笑。
我只要讲出什么什么以什么样为基础的笑话，大家都会笑。然后那样并不是我很好笑，因为那只是因为我们大家都被养成同一个样子，就讲的露骨一点的话，就是我们被同一套社会文化教成了同一种形状，所以说我们会对同样的事情发笑，我们会觉得同样的一种人不好，我不想要成为那样子的人。然后关于女汉子，我忍不住想要再讲一下。这本书出来之后，因为里面提到不少女汉子的事情，所以说，我寄给了几个好朋友看。然后我其中一个好朋友在台中当，就是一间公司很高级的主管。他收到书还没开始看，他就说，他就误会我了，他就误会我说我是要为女汉子说话。他说他作为一个女汉子，他在公司里面经常被嘲弄以及不被支援，因为大家就觉得他的那个女汉子是真的女汉子，我是自己贴标签的那种女汉子。然后他的那种女汉子就是刚刚你提到的，就是有点类似男人婆的那个样子，你的办事效率很高，因为你办事效率很高，你什么事情都做得好，所以说别人会认为你不需要支援，或者说认为你在抢功劳什么东西的。他的那个女汉子的困境跟我的这个女汉子的困境又完全不一样了。然后我才原来是真的有人因为成为一个女汉子而受到了而被陷入一个辛苦的处境里面，而那个处境是我不能想象的。然后我还把女汉子这个标签贴在自己身上，贴得很高兴，真的很该死。就是很多事情是在我写这本书的时候一一浮现的，或者我出版这本书之后从别人的反应里面发现的。就我对女汉子单一想象，它造成了我个人的困境，只是我没有办法选择一个蝴蝶结的婚戒，但是他对另外一个真的很努力工作，在他的职业生涯上取得很高成就，但是那些男人都不服他的那样子的一个女生的身上，他得到的是全面的，他每天都要被女汉子这个身份伤害一次。然后这个东西我们就可以回到刚才我提到说，在一个靠北克里斯汀的这个故事里面，你为什么我刚要讲的是靠北克里斯汀这个故事里面有这个女主角，她努力的做了很多事情，她在妈妈面前为他的大嫂讲话，他帮大嫂的小孩买午餐、买早餐，然后他做了很多很多事情，然后他在他的娘，他的婆家也是非常辛苦的为那个家庭付出，但是他到最后还是成为了一个独孤，还是成为了一个不孝的媳妇，甚至被他的老公外遇，到底为什么？为什么你做了这么多事情，你到最后还是会这样？这个东西如果说你用我刚刚提的那个女汉子的困境来讲，可能会稍微有一点点理解，因为我们面对事情的角度是不一样的。你假设认为女汉子是一个好的标签的话，你就会不知道，不会发现到她贴在一个真正的女汉子身上的时候，那个女生会过得有多辛苦。那我想要在这个场合跟这本书里面提出来的事情，就是这件事去理解别人的困境对我们来讲都是很重要的，去理解别人的困境以及从自己身上挖出厌女的东西来，这个是很困难的，因为我们已经有既定的想法跟既定的角度，
但是它是重要的，它才是能够让我们的社会再往前进一点点的那个力量。然后这一篇这一段话是在其中，也是其中一篇短篇小说里面出现的。实际上啊，我在写的时候真的是深刻的感受到这件事情，就是你读了很多书，你知道什么叫平等，你知道什么事可以做，什么事不能做，但是实际上你在你的人生中遇到了这些处境的时候，你经常只能跟自己说算了啦，不要计较啦，大家都这样子，然后逼自己再走过这一关，因为实在太多了。就是我们常常在开玩笑说女性主义者像是一种开天眼，就是开天眼就是一种民俗仪式嘛，你开了天眼你就会看到鬼。那女性主义其实也是一样的，你不知道自己被刻板印象跟被刻板印象跟歧视的时候，你会觉得啊，这个世界是非常性别平权的。但是你开了天眼之后，你开始理解说厌女其实是根深蒂固的事情之后，你就会发现这世界上每一件事情都是这样子，小至草莓牛奶、蝴蝶结，大至你在公司里面收到的那种玻璃天花板，都是他们就是大大小小不停的充斥在你生活里。但是你不可能每一件事情都去挑战他们，都去迎击，因为你这样会过得很累，你连今天都过不完了那种状况。所以它是困难的，然后非常非常非常辛苦的。那我们回到这一次性别读书会的主题，就是台湾的国际女孩日，也就是台湾女孩日。去年的台湾女孩日，因为台湾女孩日是10月11号，然后10月10号是国庆日，所以在台湾女孩日的时候，去年蔡英文总统就是他提出来一件事情，就是在他就任的时候，并不是从去年才开始，就是他就任之后，国庆日上协助礼宾的那些女孩们，她们一开始都是被称为12金钗嘛，但从他就任之后，这些女孩们通通都被叫做礼宾人员，而不是12金钗。因为12金钗就是妻妾的意思，然后它是一个比较贬低女性的说法。虽然说意思是她们很漂亮，那对，当然一定会有人讲说啊，我们说你是金钗，意思是你很漂亮啊，你干嘛那么难相处？但是他把它改成一个非常中性的名称，叫做礼宾人员。那也会有男有女这样子。那这是我们的国际女孩，这是我们的台湾女孩日。然后刚刚我其实已经讲了很多台湾女性的情况，那接下来我们稍微看一下其他的国家。在阿富汗他们最近刚政权不和平的转移了，然后在塔利班掌权下的女性呢，他们有29条禁令，字非常小，我不是要大家真的看，我只是要想要让大家知道这29条禁令有多么的密密麻麻，而且非常的基本，这是非常基本款的东西。它主要的大部分的状态就是，女生除了你的家人之外，其他人不能看到你，你的照片不能被散播出去，你的脸要蒙起来，你要待在屋子里，然后有客人来的时候你要躲起来，等等等等。然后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啦，就是因为我是一个局外人，所以我看起来还蛮有趣的，好像在看小说哦。大家有看过那个玛格丽特·艾特伍的《使女的故事》吗？就是，好，我待会会提到这本书。就是你看的时候，你会觉得哇塞，那真是发生在另外一个世界里面的事情。确实也是，你如果要说跟他们比的话，我们现在的女生，我可以站在这边，我只需要戴口罩，
我已经是很幸福的了，但是我们当然还可以再往前走一点，不能因为有人比我们不幸福，有人比我们不平等，我们就不需要争取其他的平等。然后看完阿富汗，我们回来看比较接近我们现代的我们身边的国家，南韩很有趣。这一位啊，大家知道是谁吗？就是他是这一次的奥运表现非常突出的一位南韩的女射箭手。他在南韩的网络上被骂到翻掉，原因就因为他是剪短头发，没有别的哦，就是剪短发，被骂到翻掉了。就是我那个时候就是觉得，哇塞，这个新闻真的太适合拿来写小说了，就是有一种很离奇的魔幻的趣味，就是就只是因为一个女生剪了很短的头发，不像是女生，她就在南韩的网络上被骂翻。被骂翻的意思就不是说只有几个人在说而已，是一片的声音。然后我们再看看旁边的这一张，这一张大家应该看也看不出来是什么东西，但是我说出来应该大家很清楚，就是南韩去年爆发出来那个 N 号房事件的主犯。 N 号房事件也是一个作为小说家我会觉得我这辈子都写不出来那种故事的东西，因为有很多故事都是你写出来会被人家说这个不是真的，这不可能发生，但是他们忍不住想要骂脏话，但是他就真的发生了、欸、就是 N 号房事件。我想我不需要再重述一次，因为重述一次也很痛苦，他就真的是发生了，而且是让当时的南韩女性个个都非常的惊恐，说因为参与的人数实在太多了，他们不知道自己身边的那个男朋友或者丈夫表面上非常体贴的背后会不会是一个晚上在看那种对儿童 SM 影片的那样子的一个人，而且那些影片都是真的，它不是演出来的东西。好，那接下来这张是82年生的金智英的剧照。郑玉美是这一部电影的主演女主角，然后她被打骂，就是她因为演了这一部叙述，她并不是争取权利哦，她是叙述女性困境的电影，而被炮轰，然后打骂。然后旁边这个是一个南韩知名女团Blackpink 里面一个成员 Irene 的照片，她的照片为什么被烧掉了呢？因为她在她的 IG 上面表示出她曾经看过82年生的金智英这本书，她也没有说好不好看哦，她也没有说我要争取平权，她只是看过了这本书，然后粉丝就崩溃了，把她的照片烧掉，然后贴上网络说我再也不要喜欢你了。这是南韩的状况，真的是很神秘。我每次都觉得，哇塞，这比我写的小说还好看。这是真的会发生的事情吗？真的、欸，而且它不是发生在阿富汗、欸、它发生在与我们的国家地理位置跟文化都很相近的地方。它是一个已开发国家、欸，它是有三星、有 LG 的那个南韩、欸、每次我都非常惊讶。更惊讶的在后面哦，最后一个，我觉得大家应该没有看过这个，有吗？你好厉害，这个我真的是觉得太喜欢了。它是一个南韩的最近南韩便利超商的广告，然后它也是被骂翻，当然也是被男生骂翻，然后因为它那个小香肠跟那个手势，让人觉得它在嘲讽南韩的男性的生殖器太小。有完没完啊，你是不是会觉得你够了、喔、这个这样子也行，然后他们这样子就会被骂翻，然后只是印出这样子的东西，他是在宣传便利商店，当然就是很便利，你随时吃得到香肠的意思啊，但是他就会被男性认为，那里的男性认为说这是在嘲讽男性的生殖器太小。
然后被逼到他们只好把这个广告下架。人生啊，好，这是南韩，跟我们很相近接近的南韩。那我们再往后看，我刚刚提到使女的故事，使女的故事是玛格丽特·艾特伍在1980年代写的一本长篇小说，它是一个关于未来的奇幻，它是一个想象未来的小说。它想象未来有一天地球上的人类因为环境改变的关系，生殖力变得很低，然后他们就，然后当时就有一个国家崛起，一个宗教狂热的国家崛起，然后在那个国家里面，女性就被分成很多种，其中一种是使女，使女就是，在你的家庭里面，如果生不出小孩来，他们就会国家就会派一个使女到这个家庭里面去，然后呢，这个家的男主人就可以，那个字要怎么讲呢？我在想，使用就可以跟这个使女性交，好，性交非常的中性，就可以跟这个使女性交，然后让她产下，使女是有生殖能力的女性，然后让她产下自己的后代，然后这个就是以生殖以及繁殖后代为人类第一要务的那样子的人会想象出来的，会想要待的那样子的国家。然后这一部小说最近这几年被翻拍成影集，然后非常非常非常好看，就是很推荐大家回去可以找找看。小说也很好看啦，但是如果说你小说比较看不下去的话，因为它比较厚，你可以先去看影集。影集已经拍到第三季，然后后面的故事已经不完全是原本的故事了，但是依然很好看。然后我刚刚讲了这么多，你以为这个是剧照对不对？不对，这个是2017还18年在阿根廷发生的一次示威游行。因为阿根廷那个时候他们在抗议的是一个禁止堕胎的法案，然后同样的装扮它在美国也出现了，在2018年的时候，他们也在反对当时的，我可以一一念给你们听，因为大家可能觉得说，哦，南韩跟我们的文化很相近，然后美国可能比较先进一点。我这是2018年的时候在阿根廷，2019年的时候在美国，然后美国的俄亥俄州通过了心跳法案，就是规定胎儿有心跳之后不能够堕胎。这个东西我们之前好像也有人提案过，对不对？在台湾也是有人提案过的，只是他后来没有成案，真是谢天谢地。然后在美国总统变成川普之后，他恢复了一项全球的禁令，恢复的意思就是说他本来就有，然后后来被废除了，然后他又回去了。他的这个全球禁令就是说禁止联邦政府提供资金给支持堕胎的非政府组织，就是他们不希他们要大家都不能堕胎。然后呢，不只是俄亥俄州，然后肯塔基州、乔治亚州、阿拉巴马州、密苏里州全部都通过了这样子的法案，各有不同的规范，有的是说八周内八周之后就不能堕胎，有的是有心跳之后就不能堕胎，或者说是协助妇女堕胎的医生将被判处10到99年的监禁。99年呢，就是好哦，谢谢哦。然后在这之中，就是属俄亥俄州最夸张，它是禁止了所有的堕胎治疗，就算你是被强暴而受孕的，无论你是因为任何原因受孕的，总之不能堕胎，你得把小孩生下来。在美国的俄亥俄州，美国哎，好，你所以说在美国上
就是在2019年之后有几次使女的故事的这样装扮的游行，因为他们想要表达就是你们把我们当成那个故事里面的使女了，我们就只是来生小孩的吗？我们就只是来为你们传演繁衍后代的吗？我真的会觉得我自己是没有生小孩的，而且是我跟我先生在婚前就已经决定好的事情，因为我真的不知道要怎么样在这样子的世界上教小孩，就是你面对着这么多的不应该发生的不合理的事情，但是然后我也不想要跟小孩说那个是别的国家发生的事情，我们不会发生，或者说我只能跟他说没办法，事情就是这样子。我好难想象那样子的状态，因为我自己每次想要告诉自己没办法，我们只能这样子的时候，我都会觉得很痛苦。我不能这样子告诉我的孩子，我受不了。对，在前面这个漫长的绝望的讲座之后，我们看起来好像什么都不能做了，对不对？就是我们好像只能去接受世界就是这样子啊，他们就是没有办法改变，就是需要时间。我们要去，是我们要去迎合这个世界，而不是世界要来迎合我们个人。那我们可以改变什么呢？在荔枝使用说明里面，我写的这样子一段话，就是到底是这个世界太扭曲才让我们受伤，还是我们一直受伤，因为我们一直结痂一样，结痂之后又结痂，它就会长成一个奇怪的样子。它是到底什么是因，什么是果呢？是人很恶劣，所以这世界才会变成这样子，还是世界变成这样子，我们才不得不变成去屈服于这个恶劣的世界？我在写这本书的时候，发现一件事情是，你要谈性别平权，你很难不去发现其他的压迫跟刻板印象。好比说，那些你看起来可能跟男女跟性别没有关系的事情，可能都有关系，因为它是一个结构交错而成的。比如说，我很喜欢跟大家讲一个真实发生的故事，就是我几年前在台中的一个育幼院工作。那育幼院就是大家俗称的孤儿院，我们已经很久很久不叫那个地方叫孤儿院了，因为它是一个比较贬损的说法。我在那个地方工作的时候，有一天中午午休的时候，我走出育幼院门口要去吃午餐，然后有一个妈妈骑着机车载着她的小孩停在大门口，然后很大声的骂她的小孩，就是说你再这样子的话我就把你丢到孤儿院去哦，你这很不乖耶，就是威胁她要把她丢到孤儿院去，让她变成孤儿这样子。然后呢，我面对这件事情的我说过我很爱哭，就是那这件事情我想起来是很生气。我面对这件事情的做法，就跟我小学的时候被人家嘲笑在找通乳丸一样，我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我知道大家都叫这样子的地方叫孤儿院，我知道全部的人都是这样教小孩的，非洲的小孩没饭吃，所以你要珍惜。孤儿院的小孩没有爸爸妈妈，你也要没有爸爸妈妈，那你去啊，你去啊，你这么不乖，你就是没有爸爸妈妈小孩嘛，你去嘛。我为了这一个真实发生的经历，它其实就到此为止，但它影响我很久，因为它实实在在的体现了一个人的刻板印象是怎么样养成的。这个小孩子，你让他在学校里面写考卷的时候，写作业的时候，回答老师问题的时候，他一定都会说，
我们要有同理心，我们要有同情心，我们 不能认为什么育幼院的孩子怎么样怎么样，但他心里面就是这么想的。为什么他是这么想？因为他妈妈是这样教他的，是用生活去教他的，那比他在课本上在 学校学到的东西都要深刻，那是拔不掉的，就像我们身体里面的厌女一样，那是拔不掉的，因为那是我们在生活里面自己去跌跌撞撞学来的经验。然后讲到这个，我又得讲其他的类似的事情。刻板印象可以造成的问题实在太多了。你教小孩说，这个你如果不乖的话，警察就要来抓你哦。这么简单的一句话，你要怎么跟他解释？电视上新闻里面那些被警察打得半死的那些香港人，对，那些香港人，他们就，抱歉，他们是活该吗？他们是做错事情吗？他们是晚上没事做，所以只好上街去游行吗？只好被打破头吗？然后这个时候你又要跟小孩讲啊，事情不是这样子的，是怎样怎样怎样，然后他就会又变成另外一个例外。问题是我们从头到尾，谢谢，我们从头到尾就不应该这样子教，因为事情很明显啊，不是所有的警察都是一个样子，不是所有的男人都是一个样子，不是所有女人都是一个样子。你要把刻板印象跟一直以来跟天经地义套用在每一个人、每一个家庭、每一个关系身上，就是不对的。它就是会造成很多问题的。那我们再讲另外一个我可能又会哭的例子，就是你一直在告诉小孩说，你在学校就是要乖乖听老师的话。我不知道大家想到有什么例子，我想到的是房思琪。我真的很讨厌刻板印象会带来的那种痛苦，因为虽然说它造成的笑话全部都很好笑，但是它带来的那些笑话有多好笑，也就代表了这些刻板印象背后的那些受害者他们有多无助，因为他们是照着这个刻板印象去做的，他们去相信警察，他们去相信老师，他们去相信孤儿院就是不乖的小孩、坏人住的地方。你非常方便，这个刻板印象是一件很方便的事情，它可以拿来教育，也可以拿来讲笑话，可以让人觉得你很聪明、很幽默，但是它实际上可以带来的那个伤害，只要有一个例外就好，你就承受不起那个例外。就是林奕涵那样子的意外，你就是承受不起，一次都承受不起。但是大家就是这样讲的，那在这背后有多少的教练的老师的这样子性侵犯跟性侵害，是一句单纯的你要乖乖听老师的话，然后或者跟家长跑去跟老师说，老师你这个小孩你要怎么样教都可以，我们相信你，你就是把他教好就对了，这样子非常寻常的一句话，对，它会造成的后果就是这样子。然后我们可能都觉得我们不是那样子的后果，我们不会是那样子的后果，可是它很难，就是他只要造成一次就很难很难平复了，就回不来了。所以只要你发现你有一个人在讲性别刻板印象的笑话，即使他是在只是在LINE聊天室里面，他不是像那个老 K 一样在舞台上对着千百个人讲，他可能只是在聊天室里面讲，他甚至只是在LINE上跟你一个人讲，那些都是会变成蝴蝶效应。
去造成其他的人痛苦受伤的来源，而且那些痛苦受伤因为是刻板印象，所以他们很难挣脱，很难说出来。这是荔枝使用说明里面的一段。这个情节是，好，不要说这个情节好了，不要暴力啊。总之就是，这个维尼他对别人嘲笑他长得很安全，不需要人家陪着回家的这样一段话，他就说：“哈哈哈哈，我也觉得我长得很安全，我找人陪我回家是因为要有人制止我去对别的男人做坏事啊，这样子。”很优，就是优自己一默嘛，优自己一默好像没有就很 OK， 但是我后面就写了这样一段话，就依照蝴蝶效应的话，他讲的这段话其实造成了世界上某一个地方的一个小女孩必须嫁给一个付得出一头牛的男人。你可能会觉得这样子很夸张，但我并不觉得，因为蝴蝶效应的意义就是这样子。然后保持沉你自嘲或者保持沉默都是可能会造成这样子的状况的原因。那会不会很累啊？会很累，因为我们要对抗的是整个结构。我没有说很轻松，写一本书也不可能改变什么，我也知道。然后我要讲的是，我其实是一个非常宅的人，我非常不喜欢出门，我也很怕面对人群，但是只要有像这样的讲座邀请我，我就几乎都会答应，就是因为我觉得我必须要讲出来，我必须要让大家知道这是会改变一个人的，因为我可能就是那只蝴蝶，我在制造蝴蝶效应给各位，各位再制造出去，它就有一点点被改变的可能性。那当然它不会很轻松，因为当别人都只要轻轻松松的照着世界的偏见走，他们就可以过得很好的时候，我们要去对抗这东西，它显然是吃力不讨好的，会让你变成开不起玩笑，跟很难相处，以及点点点点点那种人，因为我通通都被说过。但是认真想想，我们之所以可以从南韩的甚至阿富汗的那些情况走到今天，也正是因为有很多人在前面制造这些蝴蝶效应，那我们理所当然也要有一些人愿意把这个蝴蝶效应传下去。我这本书是的后记有提到，这本书是写给我的侄女六月兔的，她是兔年六月出生，所以叫六月兔。她今年小五，然后是我弟弟的女儿。因为我从小因为这些有的没有的观念，所以说我努力的教他性教育啊什么东西，但性教育真的好难教哦。然后教他各种 各式各样我认为正确的想法，然后包括了性别，就是我刚刚一直提到我很在乎的同志平权的问题。然后这一次回家的时候，他跟我聊天的时候聊到说，姑姑，我在那个学校的时候就是跟朋友在聊天，然后朋友说，就是说什么两个女生不能结婚，我觉得好好笑哦，这样子。然后我就立刻头，就我在吃饭，立刻头转过去，就是不可置信的看着他。我以前教你的，你都听到哪里去了？我说，你也觉得两个女生不能结婚吗？不能谈恋爱吗？他说，他就笑嘻嘻耶，他就笑嘻嘻说，对啊。我说我以前教你，我以前怎么教你的？我跟你讲过这件事情很多很多很多次。他说没有啊，他们都这样讲啊，又不是我说的，这样子。我就很认真很慎重的再问他一次，你记不记得姑姑以前跟你说的那些事情，两个男生是可以在一起的，两个女生也可以谈恋爱也可以结婚的。他说我记得啊，那你为什么还会这样讲，还会讲这样子的话啊？但他们都这样讲啊。他并没有回答我的问题，但是他以为他回答了我的问题。这就是这个微妙的地方，就是跟症结所在，就是
在大家都这样讲的时候，我自己都不见得有办法了，我的小侄女怎么可能在小五的年纪有办法去跟她的同学说你错了，就是政治正确一副那个道德魔人的样子，说你错了，你不应该这样讲话，每个人都是平等的，就是 你要她的命吗？不可能嘛，就连我都不可能，不太可能这样做了。我的问题是我太爱哭啦，就我现在住在汐止，然后汐止在前几年有那个黄国昌的罢免活动，有没有？他讲活动好像怪怪的，反正就是有一批人就是要罢免他，然后罢免他的主因是因为他支持那个婚姻平权。我对黄国昌这个人呢的主要感受暂且不表，但是婚姻平权我是支持的。所以说那当那些人在我家楼下摆摊，就是要我支持他们的时候，我以为想象中的我是会走过去义正言辞的骂他们一番的，但是我走过去之后，我一讲话我就开始哭，哭到说不出话来，然后那个讲话就是哩哩啦啦，他们也不知道我在干什么，我就一直哭，然后他们还来安慰我，你知道吗？真是求死了，就是很多事情我们想象起来是很简单的，我们知道他该怎么做，但是他始终没有办法变成我们想要的那个样子。六月兔的那件事情，就是他的朋友说其他的就是两个女生不能结婚的这件事情，我最后告诉他的那一句话是，你可以不用去反驳别人说的话，但是你自己心里面要有判断，你自己要知道这个是错的。每个人都这么讲 不表示它就是真理，不表示你也应该要这么想，不表示你也应该要这么做，你要去自己思考。然后在火车做梦这一篇里面最后一段话是，人生真的不用太在乎别人说什么，它其实很难，它并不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可是的确是这样子的，就是很多人他们讲话很大声，非常的铿锵有力，笑得很大声，骂得也很大声，只是因为他们站在了大家都站在的那个地方，他们可以比较大声，他们都觉得自己是对的，因为他们人多，通常大家都会觉得多数就是正确的，都是对的，至少不会比较安全。那我们其实也是这样子的，我心里面也其实也是有这样的想法的，只是经常我要去抵抗那个我要站在大家一起站的那个位置，那个吸引力，我要离开那个地方，然后站到我应该要去站的那个位置。好，这个是后记里面的一小段话。为什么要写这样的一本书呢？因为这些事情，性骚扰啊、性侵犯啊、什么什么什么，甚至刻板印象啊、嘲笑你通乳丸或者乳牛之类的这些东西，它一定会发生，因为这是一个人性嘛，就是它一定会发生。世界再平等，都会有这样的事情出现，还是会有性侵犯，还是会有那样子的人。我并不是希望这些人都消失。就回到我一开始说的，我在乎的是大家是怎么样面对这件事情，你知不知道这件事情是错的，跟知不知道这件事情是对的。即使他现在不是长这个样子，他也应该要往好的那个地方去，那你知不知道他应该要是什么样子，而不是大家接受现在的这个样子。我希望我家的这个小女孩，他有一天如果遇到了，希望不要，但是如果遇到类似的困境的时候，会有一个读过这本书的人，知道这个世界应该要长什么样子的那样子的人去帮助他，或者说他自己可以去帮助别人。目前看起来是不行，但是最好的状况是，我写的这些小说其实都不在反映当下的社会，而是一个故事。
它只是一个故事，从前以前发生的事。我的侄女六月兔会告诉我说，那个都过时了啦，就像我们现在说什么生男孩比生女孩好一样，那是过时的事情，理所当然的把它当成过时的事情，而不是根深蒂固长在肉里的刺。这就是我的愿望。然后最后我想要讲的就是，如果有蝴蝶效应的话，我想要做的就是成为一只蝴蝶，然后让你们也成为蝴蝶，然后你们也会制造出更多蝴蝶来。我并不喜欢一直去盯着外界的做错的事情骂，因为什么伯恩啊、老 K 啊那种什么什么物化女人的那种东西，很明显物化女人的东西，我真的是懒得骂。大家都已经看得出来了，那就是社会应该要改变的时候。因为我更专注的事情是，我们的教育是怎么样把我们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去接受这些文化的样子，然后我们从自己身上去改变，从自己身上去改变之后，才有可能再往前走一点点。那也就是为什么我在刚刚这场讲座里面一直在告诉大家我自己的厌女经验的问题，因为我想要让大家也去回去检视自己身体里面，我是不是也厌女？那我可能这一次我做不到，但是下一次我遇到同样的事情的时候，我可以说什么？我可以怎么做？我可以不再告诉小孩说要听老师的话，因为这样很简单，我知道。有时候小孩很鲁，你也只有时间跟他讲这句话。但是等到你有时间的时候，等到你有一段时间的时候，你可以告诉他说要如何分辨老师的话，哪些是对的，哪些是错的。就像你可以分辨同学说的话，哪些是对的，哪些是错的。你不需要当面反驳他，但是你知道的话，你就会教育给你的下一代，你就会让你身边的人也知道你是什么样子的人，他们去改变。这是我的期待。好，那这里是我想要推荐大家的其他作品，就是除了《女神之书》三次写台湾的女性处境之外，还有其他的书，我觉得也蛮值得一看。前面三排人文社会历史跟小说是书，然后散文也是书，散文是比较容易读的东西啦，不会像小说跟理论一样有一大篇幅。然后影视的话，我推荐的最近的故事是《花样女子》，是一个电影，超好看的，就是它是一个娱乐性的电影，不是那个说教型的，不会像我一样说教。然后82年生的金智英，就是我刚刚说的，就是被南韩人骂到臭头的那个东西。然后《使女的故事》，我刚刚也提过，就是非常推荐大家去读这些，读或者阅听都没有问题，这样子。好，今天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我一直很就是，大家如果还没看过书的话，可能会以为说我一直在这本书是在骂男生的，骂不平等的。但实际上，故事其实大部分我都交给几个出版前，我都交给几个男生朋友看过。那他们都是有比较有平权意识的人，然后他们都显然都比较都很能接受。他们唯一不能接受的一件事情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在那篇叫什么来着，《嫦娥应悔》里面，那篇里面我提到了很多次的阴茎，他们快疯掉。你为什么要一直讲阴茎？我说你可以讲懒趴，可以讲老二，为什么不能讲阴茎？然后我们就这件事情很有趣，然后就是把这件事情我们就讨论了一下，当然不是当场啦，就是也不是拿出来讨论，就是把那个阴茎这两个字拿出来讨论了一下，你就发现到一件事情是，男性的生殖器常常被拿来使用的时候，都是一个很帅气的表现，你懒趴啦，然后什么就是或者说在骂人啊，或者说在那种很帅气的状况下使用的。但是阴茎这两个字实在他妈的太学术了，就是好像仿佛有人把阴茎
整条切好端成一盘拿出来给你看一样，你就会觉得不太对劲。就是你用各种离俗的话，鸟鸟啊、鸡鸡啊、什么什么东西拿来讲的话，都还蛮 OK 的。但是讲阴茎，你就会突然间觉得怪怪的，不行，就是它不是一个正常的用法这样子。然后这件事情是一个我在写作的时候给其他男性朋友讨论的时候的小插曲，他们不太能够接受阴茎这个词，然后但是当然最后还是用了，因为它其实正反映了大家对生殖器官这件事情，我们是可以旁敲侧击，我们一直讲，老是挂在嘴上，其实我们老是挂在嘴上，性行为也是，就老是挂在嘴上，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去接受它真正的样子。它其实也反映了我们对于生殖器官跟性的这个看法其实是什么样子的，它是一个很有趣的隐喻。然后另外我要提到说，嫦娥应悔里面有一段是女性在晚上夜归时候回家的那种心惊胆战的感觉，这种东西其实很多人描写过，但是我老公可能平常不太看书吧，他一直到我出版的这本书他看了之后，他就跟我说，哦，我们家附近是有一座山，然后那边常常是我们附近的人的健身，就是散步的步道，但那里其实入夜之后会很暗。然后他说他看完之后开始发现，他在那边跑步的时候如果也碰到其他女生一个人跑步，那女生真的会很紧张。我说哇塞，你现在才知道啊，就是因为我老公很高很壮，所以说他是可以轻易制服大概80%女性的那个体型，所以在夜晚的山路上没有其他人的状态下，一个女生遇到你当然会紧张。他说他从来没想过这件事情，但他说尝试来想的话是没错的，我可以理解，但是他没有想过。然后当他开始想这件事情的时候呢，他就想得更深了。他就说我就开始想啊，我要怎么样让他不要紧张，离他远远的跑吗？就是让他跑他的，然后我离他远远一段距离跑。不行，他试过了，前面那女生紧绷死了。然后我说那不然我就赶快超过他就好了。不行，你用在旁边用追的，他还是会很紧张。然后他又说那我到底该怎么办啊？我说这个东西就跟我一直想要传达的事情一样，它不是一个人一次什么事情可以解决的，做了一次事情可以解决，它必须要有很多蝴蝶一起挥动翅膀它才能完成的。让这么简单的一个晚上运动的事情是可以不要太僵硬或者不要太紧张的东西，我说其实坦白讲，你要是真的要那个女生不紧张的话，她对你不紧张的话，她有一天她真的遇到了什么事情，全部人都会骂她，你为什么不对，你为什么没有警戒心，你为什么不会保护自己，你为什么怎么样怎么样，全部的人都会骂她。所以说我刚刚有讲了，就是在现在这个社会的女性，她是有多重的应该，而且那些应该其实本身是互相矛盾的，我们几乎是骑驴，不是骑驴找马，骑驴的父子，就是怎么做的怎么错的状态。但是我一直在指出这些事情，不是要打击大家自信心，也不是要什么，就是我们要看清这个状态，知道什么，知道我们现在面临的什么是什么事情，我们才有办法改变它。对，现在还想不出办法来没关系，但是我们知道我们现在的处境是什么，看清楚了状况，然后我们才能去改变它。至少是你可以选择出，你知道有哪些选项之后，你可以选择一条你现在最能够接受的那条路去做，这样子我是觉得蛮好的。然后我想要分享老公的故事，就是大家知道男生不是 not all men， 就是不是都是坏人，但是就像我刚刚举的例子，只要有一个是坏人，
女生要承担的不只是身体上的受辱或者是痛苦，她还会最严重的是舆论上的不支持跟谩骂，就是你为什么不好好保护自己，你为什么这么晚要一个人出去等等等等。对，那我们要搞清楚这个状况，然后再来去下次我们要指责或者要建议一个人怎么做的时候，我们才会更清楚说他怎么样，他需要的是什么样子的建议。因为不要晚上自己一个人出门啊，不要太晚回家，不要喝酒，不要穿太露等等，每个女生都听到耳朵烂掉了，但是为什么还是会一直发生这些事情，那就表示问题不是出在这个东西身上。对，那我们可以选择其他的方式去建议这些女生或者保护自己，这样子。分享跟韩国相关的东西，然后因为我有学妹在韩国工作，然后她就有跟我们分享过她也觉得非常惊讶的事情是，应该在几年前韩国有发生女性在地铁站被强暴的事件，然后她就是真的是当着大家面就被抓走，然后就在不知道是在公车还是哪里就是被强暴。结果他说他惊讶是这件事情出现在韩国舆论中的时候，是大家一面倒的指责那个女性，说而且不只指责那女性，还指责整个社会的女性，说所以就跟你们说女性就不应该出来工作，就应该要待在家里，就是你们就是太想要就是抛头露面，所以才会产生有这样的后果。所以他那时候听到的时候，他还觉得说他是一个很先进的国家，而且一直在进步中，可是他们的在这一块人文或性别上其实一直在往后退的。所以他那时候也是觉得哇怎么这么可怕，然后又联想到说现在像金智英的事情一直在讲说韩国有一个说法，就叫那个母虫吗，妈虫这个说法，他就变成说他韩国社会就变得很奇怪，他又叫你不要出来抛头露面，可是当你不抛头露面，他又要指责你是在男人身上家庭的寄生虫，所以他就变成是一个很诡异的现象。对，我想要分享的是这个，谢谢。这真的是听起来就是哇这跟我在中国听到的很多消息一样，就是会让我说哇这是真的是现实世界上会发生的事情嘛。因为作为一个写小说的人，我真的是有一种职业病，就是我会去审视一个故事它是不是真的有可能发生，因为我们很怕写到那种人家觉得你在胡乱那种故事，但是这些事情在我的标准里面都不应该发生啊，但他们都是真的，然后我就觉得哇塞这是什么状况啊。然后讲到那个韩国的那个你刚刚那个新闻，我想要再推荐一次小说这个 list 里面最后一个，他燕南他是我女友，这本小说就是韩国小说，然后也是今年出版的，非常有趣。他是用一个韩国男性的角度来写的，为第一人称来写的，然后呢他描写的是他非常深爱他的女朋友，但是他的女朋友是一个女性主义者，而且是狂热的女性主义分子，然后他是一个非常保守的标准韩国直男，就是他觉得应该要成家立业，然后他有喜欢的那种女生的类型，他的女朋友之前曾经是这个类型过，但是现在变成这个样子了，他觉得很难接受。就是这本小说也蛮有趣的，就很推荐给大家这样。那就谢谢大家，那我们就结束了，谢谢，拜拜。